在患鼻涕咳嗽有1个月了嘛？是啊，开始是看了中医，对看了2个星期，看了中医没看好，对然后又是看西医，对，西医就吃消炎药，是。吃了几天也不好，然后又来看中医，为什么这样子啊？你有什么想法？想着中西结合，因为中医没有效果嘛，2个星期。啊，然后就想说看一下西医，他是不是要消炎有炎症嘛？吃那个消炎药，结果消炎药吃了3天也是一点变化都没有，我就怕他吃的把脾胃越吃越差了。所以又来看中医了。是的，如果西药如果几天没效，那一般没效了。我建议你中西结合吧，因为有1个月了，好不好？是啊，我就想他快点那个，对，拖的时间是越长越麻烦，拖成慢性的，现在应该还没发展成慢性的。现在是急性还是急性的？